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back to BlizzCon to the World Championship Series. The chants of the crowd say everything right here. And this is starting up. This is it. This is looking absolutely fantastic. This is the biggest StarCraft 2 tournament of all time. Vikings are coming. That's a big storm to start things off. Absolutely amazing. Svass is going to fly kill to high tempo. I think this is the tipping point. Welcome back to the 2014 WCS Global Finals. What a great way to start the day with a fantastic game between Jadong and Bomber. Bomber obviously going through. Artosis has joined me. We're going to go through the bracket just to show you how we're going to develop things through. That opening game, though, your quick thoughts on it. Great game by Jadong, because we kind of written him off as this might be a crush. Yeah, in fact, you know, he was up 2-1 at one point, so it looked very much like he could take the win. But overall, you could see that Bomber just is in better shape right now. He was absolutely proving his worth as the number one player in those WCS rankings. So Bomber goes through, and he'll play the winner of our next game. It is a true clash of European players, European Koreaners, I think they call them now. Stardust versus MNAs, Season 2 champion Stardust, and Season 3 champion MMA. It's quite a nice way to kind of match up, I guess. Yeah, two really good players going up against each other. And, you know, the thing about these two guys, I think, is they both have like a very wide variety of styles that they can use. They can both be very aggressive. They can both play big macro games as well. And, you know, for both of them, I think you'd agree that Terran versus Protoss and Protoss versus Terran, these are not their best matchups. No, absolutely. In fact, statistically speaking, Stardust is actually his worst matchup. Although I did write down 65.5% win rate, which actually, if I had a 65.5% win rate in that match, I'd be okay with that. That's fine. But at this level, it's actually quite low in comparison to some of the other players. So, yeah, he's not really a PvT specialist, but, you know, he's someone that's hard to play against, and I think that that means a lot. MMA is going to have to be ultra popular. Stardust is the type of guy, like, he might do some crazy void rail, or he might just go straight up macro, complete normal style, and you just don't know until it happens. Yeah, absolutely. Right in the middle of the bracket, right in the middle of the rankings. I think that's a fair reflection of what we've seen from these guys, but lately, MMA, after being very inconsistent for a while, you know, one minute he's crashing out into the round of 32 to players that we just don't expect him to lose against. And then he wins DreamHack, and then he wins Season 3. I'm just wondering which version of MMA we get today. You know what? I think that MMA is a man on a mission. He's been playing insanely well recently, the best we've seen out of him really since years ago on Slayers, to be honest. So I'm happy to see this out of him because, you know, there's been talk from a lot of games in the MMA about possibly retiring, and, you know, he's given it a great go right now. So I'm thinking he can do it. It's interesting as well because he's 26 years of age, which I say this with all good grace, considering I'm many years older, but it's quite old for a StarCraft 2 player. But there's actually four of them in this tournament, and he's the fourth oldest. He's not even close to being the oldest guy. So there must be something for longevity with these players. Bomber's 26, Yun's 26, MMA's 26. Why? How are they doing so well late on in their careers? You know what? The thing is, StarCraft 2 and StarCraft 1 are quite different. Like, StarCraft 1, we never saw anyone even hit 25 and keep playing. But StarCraft 2, I think, is more of a knowledge-based game. Like, these guys are aging like wine, not like milk. Like, they are keeping up with their macro, but so much of this game is about understanding and knowing what to do all the time. And specifically, the players that we see that are older in this tournament are very good at that. They really understand how to play mind games, read what their opponents are doing, and then counter it. Okay, well, it worked for Bomber, and it worked for his fellow 26-year-old. We'll find out. Let's hear the words from our two European protagonists, Stardust and MMA. Thank you.
我今天下午还要去看电影，几点啊？我不知道，我要等下看我等下天亮嘛。啊，我去买到几点的票，我就要去看。哦，对，然后我在想，我会不会在电影院里面睡着啊？那你去看，你跟女生啊？对啊。哎、欸，他转圈圈，他转圈圈，他转圈圈，天哪、啊！不要，元气弹。救命啊！你要从你要那个 F5 看看 F5， 等我一下。不要吧！你在这时候给我转圈圈。啊 ，F 一下啊 ，F 看一下，顺便看一下那英文台也是正常。OK。哎，动了。对。Yeah, please stand by with plane triple. 他英文台是好的。他 clean source 要爆炸了。对，我们的那个来源爆了。对，等我们一下，立刻做修复。He's been playing really well recently, so I understand the confidence, but I would not choose for him to go 3-0 against Stardust. I think that this is going to be probably a 3-2, to be honest. Okay. Do you agree with this assessment of Stardust, that he's very predictable and just changes his one big build every now and again? Because I don't know if that's really... Is that really the Stardust we've learnt about in the last 2 years? Last year, we called him Cheese Dust because of how many different weird, wacky builds he did. He's not predictable, is he? I don't think so. I think that Stardust is one of the least predictable players in this tournament. He did make his name through a lot of cheesing against a lot of Zergs some time ago. But more recently, he's shown some of the best macro play in all of Europe. So I think that this is going to be one where MMA has to get in there with his Reapers. He might even have to use an early scan to figure this out. Okay, prediction time. I know you don't like doing these, but... I'm very good at these, actually, despite popular belief. Yeah, no, it's a myth. Yeah, I'm going with MMA, and I'm going to say a 3-2 for MMA. Okay, so a close game. We're expecting a close one. I think all of us here in the studio are expecting a close one between the two European champions. Let's check in with the commentary desk for game two of the WCS Round of 16 Global Finals. Apollo, we're going to be casting this match. MMA against Stardust. Who do you think takes this? Definitely MMA for me. Definitely. I'm expecting what MMA said in the video, a clean, easy victory as well. You know, the thing about Stardust, though, is he does cheese, and that just makes it a little bit more complicated because you catch MMA off guard one or two times, and then you win a standard game, and you can do it. Right, so maybe not 3-0. Maybe Stardust can sneak in. Yeah, I was going to say 3-0, I just don't know. But I got to agree with you. I think MMA is probably going to win this. Yeah, I watched MMA play yesterday, and he had a couple of warm-up games, practice games versus Zest. They were really good, really good games. And he was, was he winning? Really good, yes. He was beating Zest? Yes. Oh, wow. I mean, they were trading wins, but MMA was getting wins. Still, that's pretty huge. We're going to go to the map veto now and see which maps are going to be eliminated. Merry-go-round, eliminated there by Stardust. Yeah, one of the weakest maps is a Protoss. Yeah, certainly. And MMA now debating which map he wants to eliminate. And actually thinking this over a little bit. Yeah, it's what do you think is going on in this usual, actually, because usually these players, considering that they've known their matchup for such a long time and obviously the map pool hasn't changed, they instantly get rid of what they thought. They take a while there. Overgrowth is a surprising map, actually. Yeah. I was not expecting him to take out Overgrowth. I think he really wants to play in the bigger maps more so than the smaller ones. Small ones can be more tricky to play against a player like Stardust, who can get a pull-off aggression much easier than on a bigger map. That is true. Map number one is going to be King Sejong Station. Now on to MMA. 喂，这样子，这样他们声音应该是超小吗？So I would think they're both going to be pretty confident going in on that map. Yeah, I don't think they have. 好，那双方选边图哦，那个这边是直接先把了岩那个四中研究站边掉，四五号我也边这张，我觉得这张图人类真的是太棘手了，因为他那个主矿后面跟那个二矿的后面全部都是外太空啊，那你人类的医疗体你要打多线的话，其实的神族是很不好守，你就放在那边就好了。对，所以四五号我可能也会守边，先把岩兽边掉。So Nimbus is a great Terra map. Very easy to take base inside your own base. They're great map for MMA. Deadwing's huge. 然后那个，哎，不对，还是说他们是第一张图是岩兽？Just kind of picking up the leftovers of the maps. 哎，这是第一张图是岩兽的意思吗？没有搞错，没有，第一张图是四中研究站。我说错了，四中研究站。然后所以说他们不是奔四中研究站。哦，所以说是有四中研究站这张图。我刚以为他们奔那第一张图出来是岩，那个是四中研究站。
他没有告诉我们是 banner 是什么，因为我们这边也听不到他们在讲什么，所以应该是 banner 那三张图以后，然后他们选了一张图，就是说牛仔。哦，所以。为什么会讲出延寿这两个字？难道是我喝醉了？你可能我可能累了吧？为什么会讲出延寿两个字？对啊，是四周研究这样。我看你没有，我看你喝黑麦汁没有喝咖啡，就说你累。不要喝咖啡，咖啡今天已经喝两杯了。我今天在上回来之前就已经喝两杯咖啡。哇！我现在是特浓乘以二咖啡因，两倍的享受。我现在觉得越喝我精神越来越好了。You might be experiencing this cheese for the very first time, and you have to think on your feet. That's his biggest strength as a play. He's so. 就我的观察，我觉得他的内战比较强。就是我查他之前的战绩，他内战是比较厉害的。Only has a winning record in Europe players in the round. Oh. WCS Europe season two. These players have only played each other once offline, which is at a DreamHack.MMA did win 2-0. 他是欧洲区2014第二季的冠军啊，所以说他也是主要是因为那一场冠军让他积分很高。那 NA 最近的比赛很不错，他最近比赛都有拿到那种四强、三强那种名次。最近的比赛感觉手感是还蛮火热。他们都习惯把那个麦克风往天这样，往天这样一指，看能不能吸收来自宇宙的精华，一个雄起的感觉。对，一个雄起。熊妹啊，熊！把手指指向天空，天空现在正闪耀着你的死造型，不然那个麦克风也用不到。对啊，你可以拿来跟对手讲。你往下会卡到我的手，但是往上啊，不然你的麦克风是往下吗？看起来也不好看啊。哎，我自己买的耳机是没有副麦克风，而且那个麦克风应该是可以拆的。啊，那可以拆下来，应该是可以拆。你就算用正常的方式拆不掉，你也可以用非正常的方式把它拆掉。啊。He really changed it around because he was on the cuff of not even qualifying for BlizzCon halfway through the year, but he turned it around to win DreamHack Moscow and then the WCS Europe. 他们那个选手旁边的那个台子下面还有两个电视，可以看到他们选手自己的第一视角。Some of them becoming champions and then falling off and.哎，这凯莉跟雷诺的位置是不是换？哎，对，真的，换位置，是他们会彩蛋就是彩蛋，对，因为他们好像是因为种族不同就会换位置，因为那个刚刚那个坐右边的是解冻嘛，解冻是虫族，所以前面是放凯莉哥，那是他反过来，他右边坐的是人类玩家，所以就换雷诺。竟然让我发现这种事情，看着我精神真的越来越好了。那我都没发现这种事情，所以表示我。然后这咖啡给你喝，渐渐的，我觉得这半罐应该够了。Does MMA first of all identify what's happening, and then second of all respond correctly? 好，第一张图是中间的。我们可以看到地图上左上角跟右下角是两个点位，出生点位。That being said, we've mentioned this a little bit earlier. King Sejong Station. 他说这张图是一个很平衡的图。第五天他在狗，我是觉得神主打人类，很怕被多线啊，真的不好守。嗯，我们看一下这个 Starter 是怎么打，因为 NA 是以那个多线营运、多线出名的，操作也很不错。然后右下角这个是 MMA， 然后左上角是 Starter。MMA doesn't really have that many weaknesses. 世宗研究站，人类对上神族 BO5。现在时间是来到1:07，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啊，至少知道双方都是正常打。现在人类打神族比较常见，还是会出死神啊，因为毕竟你要用死神才有办法知道神族家里在做什么，你可以用来侦查。不过他这场看起来好像是要裸双。欸改变吗？啊，改了，变异。他并没有选择封口。你对上神族，你用变异封口好像也没什么好处。就是至少人家如果也变异的话，你会死。不过他这样子的话，就是如果说人家今天是要打一波，他可以马上在他的那个主矿血库外面盖一个碉堡。那如果说兵营在那边会比较卡一点嘛？哎，你挂附件也不好挂，你挂在门口的话，其实人家把两个附件打掉很麻烦。附件跟走，对，所以说他就直接盖里面了。好，这边是单气，并没有选择双气哦。如果双气的话，应该刚刚那个水晶塔会先不要盖，先盖那个第二个瓦斯。那我们看人类这时候拉出一只农民去侦查一下。人类这边并没有选择出那个死神哦，他选择是单兵营直接开矿，比较自由自己的打法。在以前对上神族这个打法也是相当普遍的，就是我在命开矿，然后在矿口放个碉堡，
everybody knows it started. 然后神都这时候不就想问说一狂一堆，然后想说先能不能挤挤上去？好怪侦查。Yeah, 他这个时间点怪侦查、啊，是你只要上去看到对方神族是单气，对他就可以第一时间下去盖一个。哎、欸，这边有看到有没有啊？没有回头，他就让他直接好好的盖下自己的二级。哦，他过来看了一下，发现里面有气，他可能也是看一下时间，然后知道在三分半之前那个神族是不会有钱。好、哦，这边一个舍身阻挡，来来来，这看看，来，好，我看到神这边着急了，拉出两只农民，应该是没有盖了。好，走，再绕一下，再绕一下，哇，这已经干扰到了，他其实已经有超过400块，好走，其实没有影响到很多、啊，我觉得。你这心态上的问题，心态上是有什么问题？我觉得还好、啊。没有，如果是我的话，我现在就已经暴怒了。不，你这样太易怒了，因为太易怒了。我话就觉得这也没捞到什么、啊，我也才多了80块，我就盖二矿，没什么影响。你要有斗争的心态，没什么感觉，我觉得还好。因为你毕竟一只工兵在那边绕也是，也是亏点点钱啊。你那么早就来，可是我让你两只工兵在那边绕。哦、那就是你的不对啦！你为什么要让我拉两只工兵在那边绕？我只拉一只工兵，拉两只工兵就是我赚了、啊。那是你的不对啊，是心态上的问题啊。不过这场没有出死神、啊，那这样的话他会不知道 Stardust 等等要打什么招式，可能要靠扫描、啊。对，那可是他这样也要先提前确定对方水晶塔的位置啊。其实他刚刚工兵上去有稍微绕了一下，他是大概知道，他可以知道前两个水晶塔的位置。嗯，那 NA 他这场打的，他杀三个兵已经补起来了，等等应该是会用枪兵，大概九支吧，七支还是九支枪兵都压过去，然后去逼着那个 Stardust 把那个大光炮放下去。他应该是会做个潜压，那这边 Stardust 放了 VC， 不知道有没有走闪追哦，也有可能是走引刀，都是有可能。对上单兵开矿，你走引刀，不过也是啦，他毕竟他现在还不知道对方的开局，而且他闪追大家都越来越会熟，又有鬼雷，是吧？所以说是走引刀也是有可能。刚是不是抖了一下，他会紧张，我也不会想说连 WC 他们官方直播频道都挂了。你说刚卡一下是不是，刚卡了一下，刚刚卡一下。你看他感觉就是一脸就是要出引刀啊！啊，闪追。你有什么话要讲？不是啊，用闪追这种打法真的是，哎呀，闪追啊！对啊，就不要靠闪追好吗？我都不靠闪追，还靠闪追？那闪追在上一个配置里面大放异彩啊，那他现在还是很强、啊。而且那个沙、那个 NA 这边是没有出死神的。哦，这边进来看了一下，发现你碉堡刚盖啊，不过还好。对，其实盖这个碉堡盖不盖是差别在那个。哎、欸，这个藏起来被发现了。哎、欸，不过哎，这太扯，哇！看光光，这个应该是 VF。军工厂，现在军工厂。好，那知道你的那个军工厂进度落慢的话，那他其实也不用怕鬼那个鬼了，他可以很安心的直接往前压，对吧、啊？因为他刚刚那只工兵上去，如果说看到你的 VF 已经好，那肯定这时候七分差不多有一台医疗艇会去把你那个鬼雷投到家里面。那这样的话，他可能就要选择先防守，然后守住你那一团，然后再进攻，或者是他在进攻的同时家里放一点兵防守。对吧、啊？那他发现的是对方是没有加的。你看他的闪追不是打一波，他闪追只是想要用闪追去牵制人类，然后家里是走营运的。他正好人类这边想要打强制的一波兵。其实自从那个鬼的改墙后，神族打法有点被定型了。神族打人类变成要么就是，然后这个扫描，这扫描很精髓、啊，看光光都扫到。对，杀神族打人类打法就大概就是两种，一种就是闪追转巨象，不然就巨象转闪追。因为那个鬼太强，如果说你是走那种皮速狂闪电的组，会被鬼克制到。鬼太猛，对护盾加成。这边人类打针十秒，先部队稍微做一下集结。他这个闪追其实我也不知道他这个闪追能不能他是出来干什么。可是他这个闪追好的时间点刚好是九分，对，这是刚好是人类的空投的时间点，所以应该也是有他的道理在。不过毕竟他已经发现人家 VF 晚了，你这个时间点你放在家里面其实没什么意义。有啊，有赚到一点东西啊，利用那个闪追科技哦。没血就往后跳，好，有血的往前跳，对，有血往前跳，我跳屁呀、啊，往前跳干嘛？因为是，你想讲谁？我知道你想讲谁哦。没有，没有讲，我们要讲什么三个字 ID 的啊？不，哎呀，不要讲谁。好，这边又往前压了，这边走中一条一台哦，两条，我想说怎么会一台一条铁啊？啊，正常的时候，这时候应该是那个军工厂挂那个反应炉给飞机场，所以说一次会有两只。哦，这个，哎呦呦呦，哎呀，他不要晃就没事了，晃一下太明显了。
好啦，这边往前，那 NA 这个抓小眼睛也是蛮厉害的。这样子的话，神族这边压力顿时三大。对，而且那个三基地也是在一个很正常时间点开，九点开，九分钟开的，因为它是三兵营啊，所以说在这个时候会有那个余钱，可以开自己的三矿。这边对方小眼睛抓掉，选择先尝试正面稍微顶一下看看。我在想这个人类会怎么打，他可能会打一只枪兵过去打针，走上去看一下。不过他现在已经看到对方的兵力了。对，那现在只要追着打，对方就没有时间做空投。而且那个追等等，如果说对方防塔是往后跳的，哇，这 NA 被追着打有点亏。而且他知道对方是有闪追，所以他不敢打。好，走。我第一次看到，我很少就是可以看到追猎是在真的在追猎人。因为那个枪兵知道那个追猎是有科技，而且他后面有巨像，那他很容易一过去被那个立场隔掉就全送。所以 NA 打是非常小心，而且他三基地开得早，所以他刚刚那一波是不急着要跟他硬要决战的。那杀那个主庙打一个多线了。我们可以看到那边三矿已经快要好了，这时候两船空投出门。因为我发现你可以看那边的荧幕，我不知道，因为这个地方他那个有小画面嘛，不过那边荧幕还是比较大一点。高清嘛，你看这个不动，哎、欸，哇，好猛啊！这个抓小眼睛真的是顶尖玩家。你现在在天上碰到那些，你不敢乱说别人开挂。没，那个等级是大师等级，不可能抓到这个等级。人家搞不好什么都不强，就那个强。没有，应该什么都强。没有，我说你的那些对手。他搞不好他这辈子什么不甩枪、不操作、不什么，他就是抓小眼睛超强，然后被你说外挂。哦，对，你冤枉好人。哦，是哦。那个完全没有看到画面就直接走过去，然后直接扫描，那真的是好。这个双线，这双线神族不好守，而且他部队走出去了，哇，有看到这个狂战士有点精髓，看到，但是主矿这边还是被丢，还是被丢。母舰核心在不在？母舰核心，好，直接刷兵了，母舰核心大光放下，但这边被守住了，而且水烈追击一下，跳一下。好，那这样子主矿这边也是守住了，还有个鬼雷啊，攻防被打掉，两个攻防都被打掉。好，这边又抓到，这样子的话，我觉得神族是赚的、啊。这边可能攻防被影响到，不过毕竟你都是打一个大后期，还比这攻防稍微晚一点没关系。哎、欸，刚那一波空投其实只杀了两个兵，对啊，三只工兵，三只工兵。对。那这样子双方进入一个营运期了。啊，对，告诉大家一个东西，像大家看杀人类的人口虽然说是领先于神族，但其实。他领先的那些人口面有很多是在那个兵营里面，对吧？所以说，其实，在场面上的那个兵力其实是神族比较多的。好，应该还是一样利用。哦，哎、欸，这边 NA 有在点那个探测器，这个嘴里还是要稍微再操作一下，毕竟它也是算蛮重要的一个火力。三只巨象了，然后开始转的是提速狂、哦，那巨象还是有在继续做，并没有停。是要是第四巨象快出来，我们看到 MMA 这边开始在加挂法印度，这边应该是要准备出大量的围巾。星际港也正在盖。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神族开始在场上积极就做一些小小的控图，我们看两边视野其实都看得相当不错。对，那 Stardust 还有那个狂在外面巡逻啊，这个细节真的不错。那在地图三点钟方向也有点一个水晶塔。好，这个兵营数量八个兵营，我们看围巾数量开始越来越多。农民目前是65比74，人类经济稍微好一点点。哦，这波交战难讲，稍微已经来到八只的样子，八只再加四只，哎，这个追猎比较想不开，哎，很难说哎，这场目前看起来是真的很难说谁会赢。两边如果部队都是正面交锋的话，你觉得神族会赢？不，因为没有，因为我人类已经看到你的主力部队在，我不跟你打，我就走了，所以这波就变成什么都没发生。哇，这神族兵蛮多的，对。好，直接狂战士冲上去了，你正面一好，追猎跳过去点围巾，哇，狂战士在前面当肉盾，那狂战士有点多啊，他感觉有点甩不完，应该不断的把他兵甩，哎、欸，等下这甩不完，巨象刚刚在甩，对，围巾被第一时间全部点光了，那这样还有两只巨象站着，好，还有两只巨象站着，这个打完就两边都退了，好，这一只巨象残血没死，其实围巾可以往后射一下把它射掉，那这边好扫描一下，发现那个巨象是没有什么血的，好可怜的 OB， 难道要葬送在这里？他的 OB 真的是。命比较不好，刚那一波的话 ，Stardust 感觉是比较赚的，他已经把他的那个二攻的榜升起来了。那哎、欸，等一下这个上面，
对吧、啊？但是 Stardust 并没有转变，他是一样是抱着他的那个大量爆巨像，加上基本面往前 A。但是狂人自杀数量是不太多的，不够多，但是违禁也很少。哇，这 Stardust 这一波，哇，人类这边，人类这边阵型违禁死光了。我们看那个巨像都跑去那边打那个两分之兵的，因为火力没有出来，他其实是可以控一下，但是现在哇吃光，哇，这边太惨了。但围巾数量感觉是不太够、哦，他没有想到那个 Stardust 的围巾数量，他星际港是不是只有一个？两个，他是两个，因为他是四只在做的，对，他是两个星际港。哦，这个是怎样？对，是要换家，要换家。他这两场换家是实在是有问题、哦，换家，要换家，换家。你刚以为是假的，是不是？因为他刚刚那个切那画面切第一视角是吧？不是假，是那个空的，是吧？那这样子感觉要被直接带爆，然后被捅爆。哇，这个，哇，这个狂真是数量，居然正面一推就爆了。这该说这是拼吗？这神族有点，巨像有点猛、啊。刚刚那波感觉是维京数量还不够多的时候，刚刚那 NA 就直接跟那个神族交战了，对吧、啊？然后因为有提速狂的关系，所以他也没办法第一时间脱离战。其实刚刚我会说五博士，因为人类看到你不会跟你打，对。但是他竟然就打起来，对啊，就打了。他就等维京多一点的时候再打。对，我今天看到我就稍微跟你拉一下，我就走了，拉一拉就走，就当做什么事都没发生。可是他竟然跟他打起来就是输了。而且那个 Stardust 这边可以看到他的操作其实还蛮不错，他闪退操作很好。你看那个满血的满没血的往后跳，满血的往前跳。对，没有，这是这个地方是大胜，就是优势的，所以就只能这样打。他哦，杀138人口，其实好像还是有的打，我已经数量已经续起来了，还是有的打，还是有的打。虽然双方都还是一样三矿，虽然说人类的人口是比较落后，那攻防的话，现在双方都是二攻二防，那神族的三攻三防。哎，这个巨像被白打，对，没办法，就直接往前跳，点一下，还有点到一点东西，但是那只巨像不知道怎么死、啊。好，我们可以看两边农民数量目前是58-60，其实好像人类这边损失没有那么惨重。这是主力部队被全灭了一次。那损失的单位目前都还好。哎，你先看人类这边损失的单位其实没有跟神族差距那么大，毕竟神族这边质量高。啊，对，我这边质量高，我东西死的比你少是很正常。四矿开出，双方四矿都很近、啊。这边发现神族这边三攻三防也罢好啊，人类这边三攻这边正在三攻才刚升、啊，这一波很有可能要直接捅穿了、啊。要看巨像，要看地象。可是毕竟人类这边是没有幽灵特务的。哎，这两个，哦，这运气不错，这运气不错。这个应该也有烧香、啊，最近大家都走一个烧香流、啊。最近的人类都有掰过半。维京数量，我觉得这维京数量很多，还是目前还是打不赢的。而且他有一只 OP 跟着，他顿时知道你正面部队很少，这直接捅过来了。哇，这边感觉到，哎，不要打！哇，这个交战地点对于神族来说不是很好，但是兵力是大优的。我们看人类，我们可以看到神族这边人口算是199。那这边那个有一船空投在那个神族家里面，好，这边直接 A 上来了，三攻三防的果然是这个人类知道打不赢，直接全部跑。对，那要然后这边要准备换家了，然后这边但是这边没有操作到，这边没操作到，有操作。操作正面这个神族部队真的是非常多，真的是非常多。好，当然狂战，哇，这又拖起来，这狂战是怎么回事？哎，好，那这样三万公民要拉出来了，这是决战了吗？要决战了吗？好，要打了，来了来了，主矿也幽灵特务，主矿也拉幽灵特务，来围巾硬点，围巾硬点，哇，这个地方这阵型太奇葩了，这圣亏谷啊，这圣亏谷之战啊，哇，这个地方这打进去吗？哇，狂战三攻三防非常威武，顶在前面。哎，巨像那边少，巨像没有死光，巨像死光，巨像死光，还有一只，还有一只，还有一只，那个巨像在打补给站，巨像在打补给站啊，这个有点酷，但是神族人类的部队还是顶不住啊，因为那个神族在那个狂人死的太硬，人家里神族家里二矿已经爆炸，哦，有守住了，狂人是守住了，那为什么人类输亡又没有干到出来救？哇，这边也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Stardust 拿出第一，拿下第一分。第一分呢、啊？哎、欸，其实刚刚那个位置还蛮屌的、欸。如果我有闪电的话，我就开心了，你知道吗？啊，你看那个 Stardust 也觉得蛮屌的，他刚刚位置真的是很酷啊，是吧？刚刚真的超，而且因为我就是算准你全部都是狂战士，我砍那个载点，我可以跟你一拼的价值。刚刚那个战损绝对是人类优势。哦，对啊，肯定的。对，人类这边是160人口打神族200人口，这也就是我们刚刚讲，其实 NA 知道那个 Stardust 正面的部队有什么东西，然后他维京数量还不够的时候，他就直接硬上来打。对，那 NA 这边不知道哪来的勇气，就突然跟对方打起来了。对啊，他可能也没有想到这一波体术狂已经好了。这一波其实真的是不应该打、啊，那这一波就很亏啊！这波围巾都送掉，然后只点掉对方的一只巨像，他只点掉一只巨像而已。
这个地方超亏了，而且有一次陈雪还没打掉、啊。不是啊，我刚刚说那个他可能照种族来给，可是那个 starter 的命就神族，他放一个凯利根在前面怎么回事？他是忘了放，他想换，那刚明明就有换呢、啊。对啊，但他有换边啊，但是是不是他们没有神族的那个玩？哦，有，怎么可能没有？这一定有了，暴雪肯定会有啊。这个工作人员没有，他可能只是那个玩偶的那个位置而已啊，就没有，并没有想到这个，嗯、对啊。他们在 PK。哦，有人说觉得神族的操作没有很好说，但是其实神族就这样嘛，闪退跳一跳，对不对？其他一过去。说实在是这样的。他们在 PK， 我跟你讲，他们故意不准备神族的玩偶。哦，有人说 EX 战队还在不在？还在哦，还在，还在。他上次还有打那个 TCO7 啊。哦，阿姐到现场，手里拿了一个麦当劳的薯条，一直啃。哎，那个薯条拿过来一下好不好？拜托。哎、欸，你要上课了。来阿吉，看，把薯条给正。好，谢谢。哎、欸，辉，你要吃什么？不要。这薯条冷掉了，你在唬我？可恶！竟然拿冷掉的薯条来糊弄我。好，第二场，你看出那是什么组吗？哪一个？看不出来，还。哎、欸，第二场不是延寿吗？不是延寿啊，这张这地图这次的没有我们延寿，好吧？阿吉来了，等等阿吉会为大家正在转播。等下阿吉就是我们到时候结束以后是阿吉配三场，对，阿吉配三就转个三场，对，阿吉有三场，对，阿吉不止三场，阿吉四场，三四，阿吉全部都是阿吉，对啊，阿吉你凭什么比我们多啊？阿吉，为什么你五场啊？对啊，你凭什么比我们多那么多场？好猛哦、喔！不愧是阿吉，好猛哦、喔！对啊，哎、欸，一个人 carry 全场、欸，超猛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11月8号也是啊，阿吉就是播四场，阿吉就是波比那边，真的不愧是阿吉，啊、太厉害了！凭什么啊？太厉害，太过分了。NAD 的话比较少出现了，他们上一次 TCL 是没有打的样子。NAD 好像是没有出现了。哎，八九一四是被 ban 的，但是问题是我没有那个 N O D 啊，所以你可能要我们没有这个，我没有八九一四。A 八九一四是为什么会被 ban 啊？当初看一下 A A 是吧 ？T 连接了，哦，连接的，我记得在 T S 小平台不能连接。哦。不然就是他说了收贝的坏话，因为收贝有时候他会偷偷用那个 TSL 账号。哦，他说他当初推他就是有人说力插大光炮，他就说推大光炮就被 ban 了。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梗？我听不懂。大光炮、啊。哦、NW 对啦，我以前也是 NW， 你现在看我退学的账号，我也是 NW 在上面。哦。不过你现在是 Stone， 我现在 Stone， NW 基本上就是完全被 Stone 吸收了。被当初的 Morky 啊，哦，我们这边莫名其妙点位开始，哎，好，我们开始，我们看左上角红色 MMA， 这么简单，好，来自 S 战队的 MMA， 对。然后在地图五点钟方向的蓝色神族选手是来自 NYI 是的 ，NYI 对对 NYI 战队的 Stardust。我们画面有没有切到？为什么你要把它缩小？我说是我个人。问题是他又没有挡到你要看。因为个人习惯。为什么要这样？因为我要确定就是直播会不会 on 到、啊、有 on 到啊，不是啊，你又没有 play， 因为你看一下双脚那个。哦，好这样。OK， 我们可以让人类对面率先发起来，给冰冰跟上场一样。他的补给站是没有拿封口。有啊。哦有，然后还有放注意到小点。好，直接
哦，这是一个死神开，对，死神，十二人口变成十二人口啊，谁先出去死神啊。Map is either command center first or one barracks command center because of how easy it is to take a second base here. So if Stardust is thinking he's a big like that, when in reality he's not, that could be a problem. What's the 大光炮？那时候没有大光炮啊，那时候神族单位没有大光炮。但是两年前你提到大光炮，你就想到什么？我忘记了。我这个你是真的忘记吗？我是真的忘记。那你为什么一脸淫荡的样子看着我？我没有，我是真的，我是真的。还是你本来长得就比较猥琐？没有，我是真的没有想。我说为什么大光会？我真的完全没有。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叫大光炮，我不知道，完全不知道。就大光炮。好，我们等一下麦克风关掉的时候聊一下。哦，我完全忘记这回事。哦，因为我一个在星海争霸就是出到现在一直都处于清流状态的一个人，我对那些就是可能前面些人没什么印象。哦，我还真的不知道。啊，死神开！所以你知道什么是大光炮？我知道，我知道他说什么。我知道大光炮是指什么？我真的不知道，我等一下问一下。啊，大光炮就指胸部啦。傻啊，胸部啊，你就直接讲出来啊！啊，这有差吗？现在都几点了？哦，3:43，小孩早就睡光了哦。OK 哈，是吧？可是力真没有啊。OK， 我们看一下这个是白印奴，然后这个是死神。干嘛？你干嘛那个眼神看我？我没有啊。好，我们讲比赛啊。OK， 好，这边运气很好，抓到这个。这应该是刚刚有看到工兵吧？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这生出是一个正常的开局哦。啊，不要看聊天室啊，快点。嗯，现在其实也没什么。有啊，死神进来看一下，看有没有看有没有空。对，这很正常。那这样知道你是正常开，那他想要绕一下看有没有。看到哦，但是他刚刚看到那个母舰核心在那边，所以他觉得进去是出不来，他就没有往前走。我看人类这边第一挂是反应弩，双突战队要走那个鬼雷，对，走鬼雷。这也算是一个比较常见的神类打神族的一个打法。好，神族这边选择放下的是暮光议会。这个时候放目光应该是大概什么？我觉得跟他一模一样。你说一样就是闪追牵制？对，用闪追去那个防空投，然后做牵制，对吧、啊？然后他其实走不了。你看他其实走闪追的话，人家就算是丑鬼雷，他的追猎也是可以操作的，对吧、啊？然后有 OB 有很多追猎的话，其实也不怕你在空投鬼。反正我就闪追，然后再放 VR 就好，就有点像是全防流小眼睛闪追那种手法。哦，全防流啊，算是全防流。哎，这个工兵有点精髓哦，但是卡在那边让你进不来。一直看到好，直接带走。这其实跟你看到也没差、啊，哎、欸，这操作不错。你说死神还是对立？工兵哦，工兵。对他刚死神想要运进去他的空区，就他工兵一个卡对，直接一个卡就卡住了，这有点强。这边三个补给站封门，这研发开始在研发闪追，同时放在自己的机械制造厂，跟刚一样。You made a great point, Apollo, because with Blinkstalker, 哦，这三十七盖的有点晚，差不多6:40。哎，这个是还不知道对方点位吗？这全防柳啊，哦，这完全没有天梯，我就不出门，我就专心防守的。反正你我前期也没有要打你嘛，我只要打一个全防，你不管什么，知道我见招拆招啊，对吧？不过还是有差，你在因为他上一场是。工兵有侦察到对方的打法的情况下来守，跟这一场是不知道的情况下来守是有差的，心理压力是不一样的，你那个守方向可能也不太一样。那这场那个 NA 打的是一船空投，全部枪兵带六台火车啊，所以说等等他会先用空投把你的兵勾到你的二矿，然后火车六台直接去烧主矿的工兵。这个打法是其实还蛮常见的，不过他这个没有堵门口啊，那这样正面还是很危险啊。火车就直接开进来。对，但是那个这边看出来他是有做建筑学的，所以火车顶多只能到那个主矿，只能进主矿里面，哎，进不去，他是卡死。好、啊，这边丢了。对，要把，然后这边直接进去要烧农民。火车数量有点多。大光炮，那这样火车要去二矿，工兵跑路。哎呀，哎，错过这个一个那个的感觉啊，这个怎么没有第一时间烧啊？哇，这个亏爆。几乎神族这边几乎没有什么损失，对，亏爆，这只杀四只农，五只农而已。那这样损失掉了六台坦克，而且因为人类为打这个打法，其实他的经济并没有那么好。哎，没有，他的经济不错哦，但他只是把他所有的部队给散那个送掉了。这样的话，神族经济就没什么压力了。那这样子六台我都送掉了，但是偷巨像，哦，这巨像没有也算偷了，这样子科技就可以吃那个四五鸡蛋。对。
甚至他的三框都可以直接放。我说那个神族，他这时候巨象出来一只就可以直接放三框，这边又一传空投，那神族这边光炮还没好。啊，这个很惨，哎，真的好惨啊！这个这两边都掉了，虽然一点工兵，但是杀两只，哦，只杀两只，哇，亏爆了，完全已经兵送光。这我觉得神族真的可以直接开三框，或是直接打一波。MMA 这样子，可能第二局他的分数也会被吃掉。这个主力全送啊，并没有骚扰到什么东西啊。跟人家留补下了更多的兵营。MMA 它的特色就是它就习惯两矿，然后先多兵营、哦。是吗？对啊，两矿多兵营。我这两矿先多兵营，然后会先就是在用透过进攻来增加我的兵势啊。所以你们看到他其实兵，他你看他三矿十分钟才放。啊，对，所以他前期是使用多兵营的。那这次做一波压制，原本后面想要接的可能是就是大量的陆战队跟掠夺者，然后来给你正面不断的施加压力，但是已经亏爆了，还出个人剑啊，要打一个双线。哎呀，农民，这三矿应该是不会退。哎，点这个职业给你没关系、欸，我要点掉，哎呦，取消了，对，哇，这赚大了，哎、欸，这个操作就不错了，赚大，这个 NA 一个空投想要去截这个后面，但他是有闪追了，这样应该可以杀到一只吗？没有，杀不到，不给你杀，对，在这边刷矿是要直接投二矿，哇，杀是，哎、欸，可是那个 Starter 到现在还是没有开始三矿，哎、欸，他人口居然是71块。坏，他的钱为什么？他为什么把他直接引到右巨像？哦，他全力在冲科技，他今天没有把那个原本是投在兵部队上的资源全部投科技。他并没有选择要开三矿，他把开三矿的那个经济来升科技。他大概因为熟知 MMA 的身上 ，MMA 这边与其他跟三矿比起来，他绝对是进攻优先啊，所以这边可能选择我先把我的科技弄得全面啊，想要守住你这一波，守住你这一波，然后我等三矿开起来，我绝对是无敌组合。哦，所以说其实是有在。针对 MA 打法打，没错。我们看到这边开始空投了，那这样加力二攻二防，这个防的就是完全就是防你一波。对，好，这边直接投进来，哇，这边投进来，而且引刀塔已经快好了，有已经有一只引刀好，已经好，哇，有引刀。你看 MMA 这边为了进攻，你看部队全部都在外面，哇，这个亏大家里，而且家里做引刀，他做一个扫描，做一发扫描，而且上 MA 好像还没有发现是有引刀的哦，那这边注意力完全被狂热水给吸走，对，这个总该发现了吧？这个不一定，哦，有盖，有盖防空塔，很紧急的盖一个防空塔，对，那引刀还在砍啊，引刀怎么 H 在那边啊？哦，走进来砍掉那个防空塔的，防空塔砍掉，砍掉防空塔，那这边还有一个人进那边可以继续持续的刷那个引刀哦，那这边也没办法上去啊，因为上去就被立场隔，所以他也不敢贸然上去。人家现在是有巨象，巨象是很研发好，哇，这可是很这场我觉得 Stardust 虽然说看起来很主动，但我不觉得他有优势，我真的不觉得他有优势。就是他虽然说感觉好像引到我卡到东西什么的，但是他毕竟没三矿，对啊 ，NA 是有三矿哦，他三矿也刚开，对 ，NA 三矿刚开刚被取消掉一次，就难说哎、欸。不过现在是一攻打，那二攻防快好，对，大这神可能想要，神都这边科技基本上已经攀得相当全面啊，提示网在喷，你在攀了。你在喷，光提速孔就喷就喷出来，提速孔也在喷啊！我今天喷出了四只提速孔，不是，他是喷出了一些，速度出来，速度。啊，我们看到这巨象人来到了三只，哇，这打法真的很新奇啊！这个新奇又好玩啊！他没血的那个不顺顺旁边那个满血的，好了、啊，失误啊，一个操作失误，失误。但是兵力 NA 明显就比较多啊，但是攻防的话，这边神族是二攻二防，所以这个交战地点很重要。啊，毕竟这时候是没有防御当肉盾，那追当肉盾的话一下就蒸发掉。而且现在毕竟对方也是有鬼雷，那这个跟波波不太一样，这边会强是季节。使用鬼雷这个单位，来了来了，是多少扫描？目标是你的三矿，目标是三矿，但是他会把他只会拉一部分去打、哦，然后他会把部队展开，你敢下来吗？你看他斯达特也不敢下去，因为阵型实在太好，那个 NA 的阵型实在太好，然后他现在并没有，因为他钱太少，三矿太慢，所以他没有足够的那个狂战士当肉盾，这样贸然下去的话是很容易被。我们看到这边金矿资源是有爆出来的，他那个资源掌握没有弄得很好。说 Stardust 吗？三矿的时机啊，如果他三矿开的早一点，现在其实基本上防御已经做得差不多。主要是他那个引刀没闹到太多，他刚刚就想用引刀去打破一个缺口。哇，这样子。神族不好打啊！其实我觉得他把引刀的资源投注在他的正面部队上，
我觉得那个引刀干就不要做，直接开三框。对，直接开三框，然后你就丢狂战士一样的效果啊。对啊，其实狂战士就绕很多，那引刀并没有让他的那个骚扰加分多少。对，好，这边三攻三防也快好了。那等等三攻三防可能会盖个 VT 和白球 A 正面。好 ，MMA 这边虽然想一个双线，可是神族这边已经出门了。一样，这个刚刚有点感觉，有点像狂战士往前压。哎，追猎哦，追猎刚刚因为怕被打，啊，两个立场这边切到蛮多东西。哎，有鬼雷，有鬼雷，但是这边已经炸过，三框要掉，三框一个偷袭，三框又要掉，三框取消，取消，天神又掉。哇，这样子变成这不 A 吗？这搞不好只能打一波啦，就只能打一波，这波只能出门了。三矿，我觉得三矿还是要开，但是这一个一定要压，到时候有危险，魔剑核心在里扣就好。我们看 MA 这边部队全力回防，对，你看他杀一样也是三矿也是照开了，但是这一波要压，因为兵力很明显自己的兵力是比较多，但这边是没有魔剑核心的，没有魔剑核心，魔剑核心是在放到家里面。母剑核心现在飞出来太晚，而且你等到母剑核心飞到那个 timing 早被过。对。好，我们来这边，神族这边部队一波，到底要不要上？他应该是没有上，他也怕里面会有埋伏。那但事实上这时候是，他其实兵力有一个，欸，其实还好，其实人类只要阵型长得够开，神族打不赢。对，他不用围巾，他只要阵型够开，那个巨象在扫的时候，其实是会分散他的火力，那人类是打不赢。对啊，不过是他神族已经三攻三防好了，然后把自己的 DD 放上去，准备等下喝白球，就是一个死龟活龟节奏，三攻三防打，这人类的攻防看不出来。反正这边一波攻防你好，一波攻防你好，他的脚动好快。其实这个情况再继续发展下去，人类就可以拉农民一波，对啊，因为。人类是三攻二攻二防好，其实是可以考虑拉个龙 A 的。我看神族三矿好保守。神族三矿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十八分半，他才好。啊，可是这一波又一传空投，不过有发现。哦，这个哇，这个空投抓得好。哦，有掉船，一船一船兵，瞬间压力减轻了不少。一船兵的概念就大概是死人口。我看人类这边二攻二防也要好了，但是毕竟我们神族这边科技比较更全面。对，三攻三防，那是他三张打二的话，人类就不好打。哎，现在人类的部队一个整个集结的状态。对，我不觉得人类会输，哎，就是有得打，有得打。正面可能战损会变成五五波或者最好拉农民，要只要有拉农民的话，人类是不一定会输的哦。哇，人类这个阵型我觉得很烂。对，人类阵型超烂，这有点紧急，这个拉农民拉出来。好，可以可以，真的打。对，但是人类的枪兵要上好啊。好，维京已经先打了，这时候巨象还没出手，巨象没有出手，巨象扫不到，巨象扫不太到。好，巨象杀，狂战士已经死光了。对，这巨象好感没什么输出的感觉啊，这个全部输出都扫到那个 A 上面。你确定这个神族有三个？对，直接 A 上去了，那很正常啊，这个情况我已经好多次啊，对啊，因为只要拉了农民出来的话，那个巨象没控好去扫那个工兵，话已经打太远。啊，这个不会真打下来，神族只剩四只，有点葬送的那种感觉，太可惜了。这个人口直接反超，明明有高阶这边不等的高阶成型，那个闪电电下去，搞不好效果都比巨象强。对啊，或是他刚正面如果说有白球的话，也是差蛮多，因为白球打那个围巾上还蛮快。主要是那个刚刚那个最后交战的时候，他的巨象并没有第一时间扫到，没有扫到那个人类部队。我觉得，与其他这样子硬着勉强去打，我觉得他刚那波不打，其实还好一点点啊。不过他刚刚的优势就是在他三攻三防，那但是他正面的部队真的质量是有差。你有攻防，你没有输出，对，你没有打到对手。那巨象没有扫的东西差很多，这边直接空投，这个令人诟病的一个打法，直接投二矿。那你正面要不要守呢？那你二矿要不要守？要守你就来，那你三矿就掉。因为这个地方主矿跟那个二矿跟三矿的距离实在很远，那这样三矿这边就没办法守。哦，有白球，三颗白球，哎，有一颗快烂了，三颗白球，那颗烂了，直接被点白球，白球被点了，哦，再点上面的白球被点了。好，但是这边三攻三防还是蛮强。对，因为毕竟那个人类是没有医疗艇，所以说被那个光是插在蛮痛。因为医疗艇就投那个三矿，那这边那个 Stardust 的三矿也是爆炸。这边要绝命一波了吗？临近打开，直接在行星团狂战士。我觉得 Stardust 应该是没有机会。哇，这个传到那边发现啊，人机被点了，要点白球吗？点白球啊，重点白球啊，白球点白球，点白球啊，点白球。从来没有点白球，那白球已经好了，他先把狂战士点掉。
哇，这波感觉有悬念啊！刚没点白球，真的是有悬念、啊。哇，这边人口突然又打平。对他刚其实点白球很好啊，不过神族这边有个缺点，他没办法前线传兵，但人类这边感觉好像撑不住。可以可以，工兵出来，天下就太平了。好，巨象这次有在扫部队，你看他分了四只补一去后面点那个巨象搞站不住吗？巨象站得住吗？巨象站住了吗？鬼雷这边特工，对，巨象可能也站不住了，这样子。哇，两个四条腿。对，这边。神族、啊、哇，神族部队已经全灭，而且没什么工兵啊，家里是有鬼在炸、啊。神族这边还有54只哦，那觉得刚刚那个不是 OK， 看错。人类这边也目前只有48只农民，两边现在实况挖的差不多，四矿打两矿有差，那个 starter 的主矿已经没有进。可是神族这边三矿开的慢啊，神族这边三矿开的慢，人类这边可能狙击对啊，因为他的主矿干了，对，然后这边又送光的话，他没有那个高阶兵种。什么网页没关？发生什么事？哦，怎么了？我来研究一下。啊，你是开到奇怪的？我没有开到一下，我完全没动滑鼠。开了奇怪的画面啊？没有啊。哦，那个啦，他们 clean feed 这时候回来。哦，来，那个声音多久了？刚开始吗？来雷的这个。哦，就是那个有一个那个，我们有那个，我用那个受那个原本的那个好了。我突然觉得这个好像比较好。你说那个英文台吗？英文台会有那个英文的那个解说声音。啊，也是，等一下我看。你用那个原始的那个的，然后转进去。我来看看状况有没有。这个应该是比较快，因为这个是有对。啊、那我们看这边，我们看这边 ，A 又转了，他在搞人呢。好，那我们可能要用英文。我觉得我直接把它关掉好了。你干嘛关掉啊？你太冲动了吧？他让我愤怒啊！真是超为愤怒，人家拉一只工兵到人家转一转就愤怒了，那杀这样就愤怒了。我们用英文台就好了。啊、太可惜了，我觉得刚刚他应该等白球再打。太急躁，我以为他放了。你竟然都放了 VT 了啊！你为什么不等？就是有闪电吗？因为他那时候三攻三防，他看对方两攻两防，他就有机会了。确实那时候是有机会，他的巨象没控好。然后巨象应该去扫对方的枪兵了，太可惜了，对吧？巨象没控好。不过这个真的对神族来说，那一瞬间的操作也是蛮烦的，因为他必须要那个闪追猎过去点他的围巾，然后又要在很短的时间内，他很短时间把这个动作做好，追猎闪过去点围巾，然后。在同时，他必须要用他的巨象去扫对方的枪兵，不要去扫工兵。这个动作要很短时间做好，你才有办法打赢。像刚刚那种部队，没错，对吧？那他刚刚没办法，他刚刚因为那个追猎跳过去点围巾的同时，他的那个巨象都在扫那个 SCB， 而且扫了很久，他的巨象都没什么输出，因为人类是有把他部队往后甩，所以那个巨象没有办法第一时间甩到那个，没有办法伤害到那个人类的枪兵的话，那当你的巨象把对方的 SCB 打光，人家的枪兵也把你的狂人士甩光，那这样最后就变成对方的部队直接打。打你的追猎跟那个巨象，那神族打不赢，所以才会说需要白球，因为白球打围巾啊，打工兵都很快。对，好，我们来这边简单介绍一下点位。右下角这个是 MMA， 他胡子没刮。MMA 人类玩家红色，那右上角是 Stardust 在1点钟方向。目前两边比数战成了1-1平手。好。目前是16强，那每一场都是一场 BO5。这个是13人口的一个传送门，啊，正常。人类这场又是一个12人口兵，然后12人口瓦斯。怎么样？你是他觉得他们两个谁会赢？实质很难说，对不对？大家实力都很接近了。Stardust 和 MMA 上一场是很明显，就是 MMA 那边第一波的交战，他判断一个失误就直接被推。对 ，NA 啊、那这一场也是 Stardust 一个判断失误就直接被推。照这样子看起来，其实还是很难说哎、欸。对啊，我反而觉得打到越后期对 NA 越有利，但是。前中期 Stardust 他的表现是很好的、哦，他前中期的那个打法其实是蛮克制 NA 的，但是如果说能够让 NA 拖到比较后期的话，其实 NA 感觉是比较有机会。MMA 这边有个弱点啊，他明明知道自己会被针对，他打法是死不改。哦，他又你从以前到现在他都是这套打法，从来两矿先 A 人家，然后再开三矿。他从以前到现在都是这个样子风格吧？对。
他都一定要 A 别人，他一定要，他不 A 别人，他就浑身不自在，你知道吗？啊、因为他的强项就多线，对，多线，还有他的操作很。可是我们看他上刚刚那一场多线悲剧，对，多线悲剧。不过他虽然他后来赢了，可是那一场真的，对吧、啊？非常的悲剧。Stardust 感觉是有点太急了，不然的话他就是要么就是再早一点了。真的要打的 hero 是小 hero 啊，小 hero 大 hero 没有进十，没有进十六强。我们也是想要把英文的声音关掉，可是他给我们的那个 clean feed 就是干净流，他实在问题一大堆。对，如果我们开那个，他等一下突然断掉的话，那可能比赛就会出现。还是我们再把它调小一点、啊，就把那个。英文的那个，好，没关系，声音调小一点，对啊，因为我们声音跟它会重叠，但是我滑鼠，你调 YouTube 就好，我滑鼠移不滑、欸，可能在左边，在左边，你调 YouTube 把声音调小就好 ，YouTube 啊，对啊，这，不用我调这边就好，没有，你调那边，调这边比较好，哦、是吧？那、啊、这边还可以再调低一点，瞄、准它，对，我再往下，再往下 ，OK， 那这样的话，我们等一下就要自己配音了，哦，好，我们先出来。啊、我看不到那瓦斯量，瓦斯量是这个、啊，这个是不是？我知道，我说他那个那两个瓦斯的量。哦，我就是 VC 一样哦，一样就是一样走闪追接巨项的。他这个打法其实也可以直接用闪追一波啊，人家看到你闪追，就他一定会默认说你跟刚刚打一样是打那营运的，就搞不好 Starter 这场就选择打一波一个七八兵营的闪追这样。不过这张图打一波闪追一波，其实我觉得没什么搞头。还好不好跳，对你跳上去回不来，因为你打的都是一个正面，对啊，跳上去回不来。你说你有高度高低低跳，那也是人类开三框的一个事情。对，人家没开三框，你都是在二框的平面 地方跟别人打。你看主框那个高低又更难跳、啊。哦，这个死神，一个晃一晃被追猎赶走，人类这边开始研发地雷打针。啊，一样是空投。哎，要空投，对，应该是。因为那个死性不改那个。哦，要看他，哦，他是下反应炉，下反应炉。哎，下反应炉的话，我觉得一样是用火车、欸。对，应该是一样的打法。他上一场他那个其实是有成功的，但他自己反应慢慢拍。啊，我们可以看到刚刚上一场火车进来的时候，有一瞬间工兵都是拉成一条直线。对。他那个一烧下去，可能局势就不一样。那我们看看这个鬼雷往前走，先一只鬼雷探路，对对吧、啊？给你造成一些困扰、啊，看你是不是走 V 啊？哇，欸、这个我觉得他搞不好会有，哎、欸，反应很快，哎、很快，农民、来农民，哎哎呀，一只，不过那个也是一个麻烦，现在神族还没办法反应。对，但是他进来看到了那个神族的科技，一样是走 VC 加上 VR 的组合，对。那后面这边应该是在出火车啊，我们看不到生产列表，但是人类应该是在出火车。妈，那没有他出胖子，他有两个医疗条。哦，他的反应炉是直接挂给那个飞机场，对，挂给那个星际港。这边还是要打一波强势的一个进攻。嗯，他们比较早，医疗条很早。哎、欸，这个农民牺牲了，牺牲小我。这公民表示，不要靠近。为什么是我？哎、欸，你怎么人家原本一个好好的。充满大义，然后跟自我牺牲奉献，就被你这一句话给毁了，知道吗？啊，也是啊，你可以这样解释啊，不然你说他怎么解释？你刚刚讲说为什么不要靠近我，对不对？对啊，你还说不要靠近我，快走开！可是我看他一脸就是觉得为什么是我的感觉？这个你这个人，你就把人家都已经要牺牲了，你就给人家留下一点好的印象哦。好，这个打掉，被打掉了，瞬间从英雄被你弄成狗熊。对，我觉得这样子人类的刚那一波是赚，我觉得是赚的。我觉得有给别人造成困扰，毕竟 Stardust 他第一时间也是拉了一下农了，对，然后又损失了四只工兵的样子，四只工兵加上那个死神杀的，而且看你能不能打乱一下对方的节奏啊！而且他有侦察到人那个神族的动静了。哦，这波空投非常早，九分多就直接来了。我们看到神族主矿这边目前神族这边没什么兵哦，这很有可能直接打爆，这又在偷科技打爆，你知道吗？这不是打伤，是打爆。是直接打死了吧？对，很有机会。我看这两个小眼睛在外面很积极，很有机会。这个感觉是有在针对前两场的流程。攻防要摆了，来两船，两船这个空投下来，闪追第一声回去，但是他数量不够啊，这个数量、欸。对，而且 Stardust 不敢，他没有把所有的部队拉回来，他只有拉追猎啊。攻防直接先掰，这个地点对人类来说非常非常好。对，真的要打爆了，真的要打爆。欸、那个攻防点掉，再走，后面是外太空，欸、外太空，少一个，少一个。好，有颗鬼雷在那边。好，直接带走。
然后巨匠也快出来了，所以说也没有说打爆，但是有很伤啊。你看他说人口66-93哦，有点伤。这边还有一个鬼雷被小金抓到，然后看 MAZ 还是不断在做一个攻击，这边又两传出门。这样子的话，等下又会变成一个双线。那神族目前这边对空的话，就是那三只追猎。那目前一攻也好了，刚刚一防被打掉，现在神族只有一攻。这个小眼睛，你看是不是真的很会抓？哎，这有点强。他这个没有动都抓到，这是有点强。我觉得这已经不是视力的问题啊，这可能就是经验。我说这边可能会有小眼睛，我就扫。经验的问题啊，然后他也是因为有经验，所以说就稍微看一下就知道了。对，我这边可能会有小眼睛，我就稍微看一下。那这个扫到的话，就真的我觉得不是经验了，真的太沉了。没有，啊，这一空投，但是他感觉到，对他感觉到没有小眼睛，他突然一个闪光的叮过去，然后我突然感觉到有压力，他就没有投了，他就没投。这真的有点实力。我想这个第四种族不是叫屌，他们全部都是新人类，你知道吗？新人类哦，对，全部都是新人类。以后不要叫什么韩踢，我们叫新人类就好。他们就是外星人啦、啊。嗯。哦，这场，但我觉得我预测又要对了，不觉得 NA 又要赢？ NA 感觉就是没有胜算。对啊。两台，这两台是要抓人进的、欸。好啊，一直被林进搞，然后现在决定出两台围巾在那边巡逻。这一来是抓人进，一来是长啊，因为他也不想要让那个神族知道他身上有多少围巾的量啊。这个三矿开的其实对神族来说其实还蛮好开的。哦，开那个位置。哎、欸，开那个位置其实对神打人的话，千万不要开那个下面，就太一来不好守啊，然后再来就是他又可以利用高地力，胖子在下面是可以直接打你的那个矿区的，所以说一般都是开这种三角形。我看人类这边也直接开出了自己的三矿，两边农民数量目前是52-57，其实差不多，人类这边小幅度领先。人口数量因为 MMA 他这边早爆兵，对，这边已经来到154。那神族这边是以少量但是高质量为主。对，其实 NA 这时候要赶快利用他的多线了、啊，因为他是他兵力比较多嘛，四台医疗艇。不过他也是因为知道对方走巨象、哦，所以他只有四台医疗艇。那四台医疗艇的话，其实打多线是不够力的。他能带的部队进来。其实那个大陆有个选手叫做那个半个菜鸟，就是叉 Y， 嗯，对吧、啊？向瑶，他其实他、欸、哇，直接拉农民干什么干什么？这个对他在打这种巨象的话，他其实还是会出六台医疗艇，然后打多线，然后想办法用多线去赚你，对吧、啊？那这边直接拉农民，我觉得神族要挂了。我这个围巾虽然有点多，对，人口差30，而且有大量的工兵，这个有要从三矿这边直接捅吗？然后直接捅过来，围巾，我、哦、扫描一下，扫描一下，围巾直接硬点巨象，巨象在扫农民啊，对，一点巨象，但是这个部队量有点多，这巨象虽然说有扫到步战队，但是兵哦火力不太够，火力不太够，直接一波捅穿，直接顶进去了，工兵也拉出来，但是这边已经守不住了，哇，神族拉太晚了，他这其实早拉其实没什么用。拉农民打的人是最没有效率的一个事情，真的，因为人类的火力强啊。对，那人类的工兵之所以猛，是因为他火力强，所以说多那一点肉盾差很多。对，对吧？直接带走、啊、这个二比一，这个 NA 把耳机拿下。这边直接在看网页，网页看到他们，因为我们这边可以看到选手的第一视角，所以我们刚刚看到他直接打完就切出去看网页。他是看网页吗？在看网页。哦，因为那个下面有那个是。对，就是他们荧幕看到什么，那个下面两个荧幕会显示出来。哦，所以他可能在看 FB 之类的。对对，他一打完马上看 FB。哦、oh, ，Stardust 的已经失去了第一场打赢的那个笑容，那第一场把那个人家关厕所在那边扫，哇，这个哇喝水，压力大啦，这个已经赛末点了。我们看到这传空投直接给神族造成蛮大的一个影响，这边硬生生扫了一防，对吧、啊？这个空投太关键，因为那个今天那个 Stardust 他这个打法的缺点就是在。在他巨象出来之前，其实他的正面是很弱的。他手空投强没错，但是他正面很弱。那 NA 就利用这个特性嘛，所以说他就从边边角角投进去。那 Stardust 他也是没有注意到这一点啊，所以说就被投到啊。那被投到的话，正面的兵力其实不太够，他都必须要用大光炮然后来硬守。对，对啊。那他攻防又放在那个矿后，就直接被点掉，那差很多。其实神族的建筑到底该放在什么位置，都是一个问题啊。
那另外一种，我今天稍早的时候我有说，神主打人类伤害有两种比较常见，就是闪追转巨象或者巨象转闪追嘛。那如果说你今天是巨象转闪追的话，其实你就是正面比较强。所以如果说你是巨象转闪追的话，刚刚那一波空投它是有巨象可以守的，对。那这样的话，它正面其实是打得赢人类的，对啊，但是它的机动性也比较差，它会很难守双线，对吧、啊？所以就是看你要怎么选择，有人先巨象再闪追，有人先闪追再巨象都可以。好，我们下一张地图是卡塔雷娜，那是一个三人点位的图。好，我这边来麻烦汇报一下点位。好，你很懒哦。好， yes. 在地图眼中方向，蓝色神族玩家是来自 NYI 战队的 Stardust。你看笑不出来了，这个表情非常凝重，非常认真啊，非常认真。好，那在地图卷眼中方向，红色的人族选手是来自 Acer 战队的 NNA。感觉有点大众脸的感觉。有吗？就感觉就是一副是我同学，人家还蛮帅的，好吗？可是感觉这一副，哎、欸，这是我同学，是这样啊，人家还蛮帅的，大学同学。NNA 很多女粉丝啊，你知道？啊、的确是长得就是蛮清秀的，对啊。我们看到人类这边补给站封门，这边一样，神族是把水晶放在自己的矿后。那目前比数是2-1 ，MMA 这边已经拿下了两分 ，Stardust 这边只有一分。第四张地图，这一张图目前感觉好像神族是比较优势一点点。这张图哦，还好，还好，但至少矿后的宇宙区域没有那么大，还是可以投，因为你二矿后面的那个宇宙区域超级大，嗯，对啊，所以你要说这张神打人有优势，我觉得还好，尤其这一张那个。这张的那个矿与矿之间的距离是很近的，所以说这张图死神特别厉害啊，可以就不断在主矿跟二矿跳。不死神的话是前期吧？不是主矿在二矿跳，是他的死神到你家那个时间点哦，会比较早。对，你的母舰核心还没出来，所以这张图那个死神特别厉害。那我们可以看到人类这边一样是使用一个前期台瓦斯的一个开局啊，因为这张图死神就是比较强，就是比较强的兵种啊。啊，他是不是要做死神？我做了。对，怪你以为他做什么？对，我想说这张图死神比较强啊，所以大部分人类打神族这张图都会用死神啊，有些更偏激，他会直接出两只。对，所以我们看到他就跟 Bomber 的特色就不太一样啊。你说他前期比较压制吗？对，我们第一场看到是 Bomber 对 Jaden， 对，他是比较偏向营运型，对吧、啊？那 MMA 这边就是压制力就非常强，你看连那个农民都拖出来就知道他的战斗特性非常凶狠，因为那个怎么看都是拖农民就赢了。我是他，我也拖。对，那怎么看都赢了。如果你神族的话，你会拖农民？不会啊，神明族不用拖农民啊。但是人类刚刚那种情况下，拖农民就赢了、啊。人家走巨象，你那么早发现，前面又转，你拖农民，他怎么可能守得住三矿？对，而且 MA 拖农民也不是这一次啊。好，这边死神过来啊、哦！死神再过来的话，那个母舰核心应该是还没有出来吗？对，还没出来嘛？来，快快快！还没出来，出来了。好，但是这样的话，第一只公民有点危险。第一只公民有点危险。它不像虫族可以突然变身。你看死了，你看是不是？这死神一定赚了嘛？这图真的有点，人类的死神有点强、啊。好，绕了一下，因为他知道你的母舰核心是追不到他，绕一下。他这边还可以再去从另外一个角度过去看能不能再打。一样是走 VF 啊，这感觉是要用跟刚刚一样同一招。如果说 Starter 这场还是一样用闪追。啊！死神又来了。对，那这张图因为空中距离也很近啊，那这样的话来的时间点会更早，又杀一只工兵，这个死神操作已经回本还非常赚。对，而且那个 Stardust 这边后控哦，后面是有封起来，是有封起来。反正死神还在闹，这边还不打算离开。因为人类二矿放了以后 ，VF 也这边比较好。好，直接 VS 的一样，那这样子也是出一只鬼雷，鬼雷过去以后再盖一个反应炉，升妖艇。啊，这个死神被追猎发现，两人绕个角度还可以再去二矿打点东西，不然或者是原路折返到主矿再去赚。哎、欸，这场先放 VR 啊，先放 VR， 这个是要先出巨象再闪追吗？嗯，应该是先出巨象再闪追。他那个也可能也是空距比较近啊，他出 VR 早点出一只 OB 过去看也不错。哎、欸，他上一场很明显就是对方针对他的流程在打，所以他就换了一下，对吧、啊？很明显就是在针对他那个闪追转巨像那个流程打。好，先出一台医疗艇，对，一模一样，跟刚刚一模一样，跟刚刚一模一样。但这个是卡人口的意思哦，这是卡人跟刚刚一样，不过这是卡人口的版本啊，卡人口版本。嗯，这个版本可能会稍微卡一下人口。
好，加速一只 OB 吗 ？OB 应该是要去针对前面来的第一颗鬼。对，他一样是在6分40秒下了他的三四七。好，这边生产了一个观察者。人类这边一传空的出门，这次只有一传，只有一传，这是带鬼的吧？那个，啊、我也不让我们看一下上面有什么。所以跟上次刚刚那一场是不太一样了。刚才一场是鬼直接到前面，加上死神打一个双线，后面是接两台医疗艇，他可能也想要稍微改变一下，把他的 timing 更早一点。这边直接丢主矿，哇！可是这一场没有闪追哦，又没有光炮，也没有 OB， 这个正面这个主矿，这个主矿很亏啊！这主矿快跑快跑！啊，他可能要拉一只。没炸到。传说中的为什么是我？没有，这次有小眼睛不用再亮，这个、这次不会有任何人牺牲了。真的吗？就牺牲剩一只小眼睛了。没想到，你让我想到之前 Carbot 的动画啊，小眼睛不是一出来被鬼炸掉？对啊，被鬼炸掉。对啊，他也是有可能小眼睛牺牲掉。而且他那部动画，我记得他是建立在有真实发生过的状态。啊，那部动画。后面通常不是制作名单吗？对，他是直接接那场就是实际发生状况的 replay 啊。我就看那个人类那个神族不断被鬼爷在家里面到处乱炸，然后一个小眼睛一出来嘛，啊，一个扫描就被炸掉。然后还有那个最后他拉农民回去采矿的时候被鬼爷炸光，对，是吧？那场真的是非常有趣。卡住了吗？哎哎哎，别这样对我们啊！哎，我已经舍弃了 clean feed， 啊，你回去了吧？没有，这好像是整个网页断掉了。好，加速，哇，一个 turbo 有点猛。好，这边空投，但是没有大光炮吗？没有大光炮吗？那妖体没补血啊，那妖体没补血。好，一个双线，但他那个二矿的妖体没补血，有点可惜哦，损失了一点陆战队。那这个空投也算是守住哦，是一个失败的双线。其实这样的话，对于神族来说还不错、哦，那个局势慢慢往他那边倒。好，这是一个阴影处，阴影处要来。哦，这个打一波、啊，没有，六兵开矿，六兵开矿。好，这边又稍微走进来。这要想去杀农民，不过神族这边反应也很快。刚刚那边那光线射出来，如果射出来的瞬间还没打到你，我再起来，那基本上是不会扣血啊。两边现在还是陷入一个小规模冲突的一个状态。我们看到人类这边也放下第三个基地，神族这边在研发自己的异攻，巨像射程研发到一半，闪现已经好了。哇 ，Stardust 不好打，这是接一波啊，巨像一波，他打巨像一波，还带闪追，其实不一定哎、欸，他又闪追又巨像，其实你要打这么一波也不好打，是可以的，有没有那个资源去踩那么多兵。但是他这个态势怎么看都是一波啊，还有他那个闪追只是生有趣，但闪追是要来跳过去点那个围巾的、啊，但是如果他今天要打巨像一波多，那个闪追不会差很多，所以难说哎、欸，你要去三矿点水晶的，对，搞不好还是要三开，他有点抱歉了，他突然少了400块，那应该是开三矿，对，开，对，那我们看到这四船空投这边呈现一个偷袭的状态。那巨像的射程已经研发好了，我们看这四船能不能造成伤害。我们看那医疗艇已经 turbo 开下去了。对 ，turbo 主矿。然后这个陆战队也 turbo。对，主矿这边是有三巨像在守，那这样的话应该是打不到。好，凤凰那个幻象凤凰会不会看到？哇，太神奇了吧！看到了、这个太神奇了吧！这太神奇了吧！看到了，我们看这凤凰很激动。好，哇，直接投下来了，没硬投，直接硬点珠宝。没有，他应该不会硬点珠宝，这点不掉。点不掉。这边在打你的攻防，攻防先，所以攻防已经研发好了。好，攻防也打不掉，再走，再不走要死啊，要死光了。这边是我闪追的。好，这些不怕你的闪追，四只闪追。这边可以再传一点狂盾士就好了。不点吗？我觉得啊，因为他可能想说我闪追跳过去，后面有狂盾士顶着，他可能杀不到。那这个巨像这时候出现这种走位应该没什么问题，毕竟人类主力部队已经被打爆了。Stardust 的打法跟那个 Hulk 有点像 ，HUK。就是那种先爆兵，然后再开三矿，他并没有很早开三矿。
可以是 NA 打法比较压制一点的、啊，他这样找你开三块很有可能被打爆。其实神族这种玩开三块也没对他来说没什么坏处啊。NA 杀这个我已经出来感觉要拉农民了，一脸又要拉农民，对，应该是，哎、欸、没有他三 DV 有开，所以人家现在是四巨像，对吧、啊？他没有拉农民，他只是 A 到前面而已。我、哦、扫描一下，他现在是四巨像，你拉农民效果可能没有像上一场那么好。那、啊、人口也是差不多了，对。好，这要空投，因为他刚刚扫描，哎、欸，这个空投、欸、哇，重伤，这个重伤了，这重伤，这重伤，而且还那个打头，哇，这个重伤了，神族这边救不到、啊，对，杀的这个这一波很危险哦，很危险，这个巨像都被围巾白打，而且那个正面已经 A 上去了，主矿已经 A 上去了，围巾在找巨像，然后围巾现在在打巨像，巨像现在是没有追猎保护的，巨像肯定要送光，神族的部队直接分散开了，对，主矿这边也很危险了、哦，主矿的哦，主矿再走了，但是巨像已经死了三台。哇，这一波 NK 打非常漂亮，他刚扫描一下，就是为了要寻找他那个周围是不是有 OB 的。这一波打下来又打掉一个巨像，对，巨像已经倒光了。哇，这个怎么打、啊？那这样的话 ，Starter 这边是已经完全没有右投主矿，对，右投主矿。对，所以我说这张图人类打神族不一定有优势啊。这个已经是完全我看到了，我也没辙。对，这真的很烦啊。好，哇 ，Toxic Pilot 啊，这边。哇，这可能要直接爆进去！哎，他其实是可以打的。现在其实神族就是二攻啊，二攻一防的样子，还是一攻一防，二攻一防，一攻一防。哎呀，这样子神族现在呈现一个巨大劣势的状态，人口直接落后对方30。走闪电，那只能走闪电了，他没机会，因为他巨像已经续不赢那个维京了，然后转了一个闪电啊，但是人口差50，没意外的话，我觉得 NA 等等。应该不至于会拉农民啦、啊。他因为光是用兵就可以打赢的话，他其实不一定要拉农民。我总感觉他这个二、啊，他要打一个双线，这边这个空投的话，哦好一扫，对，攻防也快掉了，又来了，围巾又要抓巨像，这个真的是奇葩位，这个完全拿到围巾没什么办法，这攻防掉了以后，他有没有打气就可以甩啊，可以甩，果然是冲上去，但是哦这追猎要去杀那个医疗艇。好，这边也拉起来。啊，巨像掉了，这一个拉扯又把神族部队拉成一个双边。对，这很明显双线那个 starters 有点打不太赢了。立场，这立场放的不错。对，立场放不错。我看到神族这边还是有短暂的攻防优势。我、哦、这操作也是蛮不错的。他的双线一周相当不错。啊。好了，这个还能打吗？没得打了吧？差40了。啊。差40了，鬼雷过来了，因为知道你巨像没了吧，鬼雷就有点无敌了。你就算现在闪电全中了，也不见得电死对方。闪电全中的话，应该是有办法电死。那个陆战队全挂了。没，你现在也大概也没那个资源弄那么多闪电。他因为压力太大，他虽然说升闪电，但他还是把那个核白球，这边压力太大，然后这边他没有那个时间让闪电去回魔力。哇，我看到追猎卡自己狂战。部队非常人类阵型非常好、哦，人类阵型很好。那神族这样子，部队已经一个一个倒光了，直接 A 上去，还有一只巨像，还有一只巨像在上面。这边稍微回攻反照了一下，我们看到人类刚刚是因为一攻一防打二攻二防，没什么机会啊。这人类还不去打三矿吗？其实可以去打三矿、啊，没关系，等人类二攻二防好了，他可以直接把你带走。他其实分一点点兵去三矿那边就好。好，神族卡这个位置有点尴尬。这个又是一个空投啊、欸，这受不了，这再用一次啊！他在围巾等等又要去打那个巨像的头。他现在有围巾吗？有啊，有一台围巾可以打巨像头。好，这个白球身先士卒第一个蒸发，白球第一个被点了。哇，巨像又被围巾打掉，是又被围巾白打。哇，那这Stardust感觉要直接爆炸，要直接变成一个3-1，直落三吗？对，3-1。他第一场输了，后面就直落对方三，直接反打，对，倒打三分。哇，我这是神奇命中率耶，目前前两场都中了，真的有点厉害。下一场 NC 打小秀，我觉得小秀会赢了。你不要太得意忘形。没有，我真的觉得、啊、这预测真的是太准了，受不了。好，他去握手。真的 NA 打不错、啊。不是握手居然是拥抱？难道他们私底下有？而且他们，你没有发现他们那个动作非常非常自然？对，非常非常亲密的感觉，就感觉我过来就是拥抱一下这样。这时候介入了一个第三者。对，不过 NA 这样子的话 ，NA 晋级他等等对手是 Bummer， 那 Bummer 打内战特别厉害，他应该是全世界最强的 TVT。对，我觉得 NA
下一场不好打。对，那我们接下来等等要播的是应该是 NC 打小 Hero。 那小 Hero 最近近况不错啦，比起 NC 的话，小 Hero 近况是蛮不错，我是比较看好小 Hero。 好，那我们这边等一下要带来是我们第三场的一个 BO5。 对，然后这边稍微休息一下，4:30了，4:30要天已经要亮了。对，真的。对，好，我们这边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马上回来。我们这边先切一下我们的一个比赛画面。好，我们现在经典回顾。You could see the Colossi got stuck on the refinery there. This huge army up in the main. Perfect zoning with the Vikings. Yeah, perfect. So much damage. You can see the conga line of zealots not able to get there in time. And I think he lost 3 Colossi in that moment. And you know, from there, when Terran's that far ahead, they have the luxury of making Vikings or medevacs, depending on the situation. Yeah. And that really only has to happen once. To if you lose, like, let's say 4 Colossi, it's so easy from there on out if you make more Colossi for them to target it down with the multitude of Vikings they got. So, and as good as that play was from MMA, was Stardust really needing to be out there where he was? He put himself in that position. Well, and MMA took he was staying really defensive for a while, but eventually he probably thought, okay, I have to get a third base. His aggressive tendencies took over his decision making there. Well, let's go ahead and get an interview here with MMA and see how he's feeling. Red Eye? Thank you very much, Tasteless. Yes, we have MMA on the couch with myself and Smix. Brilliant. Great. I don't know what else to say to you, but other than I want to know how nervous you were about this match, because it's a difficult game against Stardust, and I know how much you really wanted to be at BlizzCon, because I know how much you love being there. So tell me how much pressure was on you in this game. I 경기 전에 그 긴장감이나 부담감이 얼마나 컸는지, 왜냐하면 여기서 이겨야 다음 주에 블리즈콘 그 큰 무대에 갈 수 있으니까 경기 전에 얘기해 주세요. 심장이 어땠는지. 블리즈콘 메인 무대만 바라보면서 1년 동안 고생하면서 비행기 타고 게임하고 그랬는데 그거를 못 느끼면은 정말 억울하다고 생각을 했어요. 그래서 오늘 경기 정말 최선을 다했고 메인 스테이지 갈 수 있어서 정말 기쁘네요. He says, I spent this whole year flying all around the world, going to all these different tournaments, working my butt off with this one idea that I needed to make it to the BlizzCon live stage. So I worked so hard and prepared really hard for this match because I knew I needed to win this to get there. So I'm very, very happy that I won, that I will be able to make it to that stage in front of all those fans. Now, MMA, in the pre-match interview, you sounded extremely confident. You said it would be a clean 3-0. You started the series off 0-1, however. So in that game, what do you think went wrong? 원래 그 맵 제거를 하면 토스들이 보통 까탈레나나 님버스를 제거하는데 제거를 안 하더라고요. 그리고 첫 번째 맵이 킹 세종이길래 아 석희가 이거 뭔가 준비해왔구나 생각을 해서 가장 안전한 배럭 더블로 시작을 했어요. 그래서 좀 시작부터 좀 말린 것 같아요. So he says, starting from the beginning, even before the matches started in the map veto stage, I really expected him as a Protoss player to veto Catalina and Nimbus, but he didn't. And we actually started on King Sejong station, and so I immediately thought, all right, Stardust must have some trick up his sleeve. He must have something crazy planned. So I went for an extremely safe opening, and I feel like that's where I was already at a disadvantage, and that's why I lost that game. MMA, the next three games you dominated, you came back to win the whole series. What do you think changed after that for you to be able to dominate like that? 첫 번째 경기를 준비해 보고 아 이 선수가 좀 장기전을 바라보면서 업그레이드 위주로 게임을 하는구나. 그래서 투포지 위주로 게임을 하더라고요. 그래서 아 이거 장기전 위주로 게임을 하니까 이렇게 하면은 이길 수 있겠다 해서 좀 뒤에부터는 이제 경기가 좀 쉽게 풀렸던 것 같아요. So after that first game and I just saw how Stardust was playing, I noticed he was really looking forward to the later game. He was always going double forge, focusing on those upgrades to have a better army later in the game. So after realizing this, it was a lot easier for me. I always thought, okay, if I can just do this, I can stop him from having that advantage later on. And I think that's why I was able to come back and win the rest of the games.
Now, MMA, I remember when I talked to you a long time ago, you said you disliked TBT, that you really didn't like that matchup. However, the past two premier titles that you won were both against Terran players. It was Yoda and Jakji. You're going to be going up against Bomber next, who is a very, very good Terran player. How confident are you against him? TBT 여전히 어려운 매치라고 생각하고 있고 거기다가 바머 선수가 TBT 지금 제일 잘한다고 생각을 해요. 정말 힘든 매치가 될 것 같은데 거의 뭐 끝판왕이라고 생각하고 블리즈컨에서 꼭 이기겠습니다. So he says, despite the fact that I have won those two premier titles against Terran players, I still think Terran, the TBT matchup is very, very difficult. And on top of that, Bomber himself, I believe, is the best at TBT right now. So I know it's going to be an incredibly difficult matchup. But it's going to be at BlizzCon. It's going to be on that huge stage in front of all those fans. So I don't care. I'm going to work my hardest to make sure that I can win. So congratulations again on making it to the live stage next week. Red Eye, maybe we can get a replay of the... I think we should actually do the MMA dance. I like this. Can we see it again? 춤 다시 할 수 있나요? Come on, we need to see it again. Yeah, there we go, good. Okay. Fantastic, fantastic. That wasn't awkward at all. It was all right. It was fine. It's just a preview of what's to come next week. Yeah, it's going to be done on the stage next week as well. MMA, congratulations to MMA, making it through to the quarterfinals where he'll be playing live in the Anaheim Arena, no less. It's going to be amazing for him. It's going to be amazing for all of us as well. So make sure you've got your tickets. If you haven't already got your tickets, get to eventbrite.com, search for the WCS, and then add the code, let me think now, Tasteless, yes, that works as well. And you'll get 20% off, can't be fairer than that. Or you could just use Smix or Red Eye or Kalaris. There's a lot of secret codes out there, but we'll give them to you all today. We're going to move on now. We're going to get to our third game of the day. They're zipping by like, well, just flying by, and we're enjoying ourselves a lot here at the Global Final. So don't go too far away. We'll be right back. Lords of Draenor, boost to level 90 and take your place on the front lines. Rated T14. The top 16 Hearthstone players from around the world put their decks to the test. Only one will walk away with the prize. This is so close right now. Oh my god, this is brutal. Oh, he picks up Conceal. Consecration! Are you kidding me? No, it is! 14 damage, he can do it. Man, second Doomguard. Yes. Oh, he can't use Blizzard. He can't do it. It will kill him. He has gotten his ticket to BlizzCon. The World of Warcraft World Championship. He hit 1 HP. He's still alive as an Aegis Guardian proc. It came off cooldown. He's held up, though. He goes down, and skill cap are going to take him. Are they? Camel's so low. Camel may go down as well. But it's too late. It's way too late. The block comes down, but will it be enough? I don't think so. He's going to get sheeped on his trinket. Heartwell is up. I don't think it's going to be enough. Blaze is so low. Ironwork coming out. This could be it. I think it will be.